哦，这样的，你们这样会不会有什么友情的问题啊？你都抢那个吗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西西。你算过塔罗牌吗？你知道要怎么算才会准吗？今天呢，我们就邀请到了我们的来宾湘琴。Hello， 我是湘琴。然后还有我们的塔罗侦探 Perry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塔罗侦探。对，我们今天就要来跟大家一一解析，到底要怎么算塔罗牌才会准。那今天又可以跟大家介绍说，我们塔罗侦探 Perry 可以带给大家，有什么关于塔罗的一些特色啊，还有一些可能禁忌之类的，要来跟大家做分享。没问题，这部分就交给我吧。老师，为什么你要叫塔罗侦探？哦，这个是有原因的，因为大家有玩过侦探游戏吗？可能或是像柯南之类的卡通，就是大家在解谜的时候，就是会去找说，哎，这里有什么指纹、有血迹之类的，对不对？那对我来说，塔罗牌每一张牌，它就像一个线索。哦，就有时候我会利用塔罗牌去收集资讯。那如果当事人愿意给跟我们说一些资讯，也是很好的。对，资讯越多越好。但是到算到后面，你就会觉得说，其实塔罗牌本身啊，是提供我们占卜师一个资讯，就是我今天遇到这个人，我没见过他，他第一次跟我算，他会有点不信任。对啊，对啊。所以就是，那我怎么在很快的时间内掌握到他所有的资讯，就是利用牌，其实给我看的。老师，我想问一下，那个塔罗牌它适合预测什么样的内容啊？讲最直接就是适合预测跟你有关的内容。塔罗牌也不用把它想太神秘或什么，其实我们本来就有这个权利去知道这些事情。算的话就是算你自己的状况，在例如在这份工作、这份感情。那如果你跟一个人有关系的时候，也可以算你跟他之类的。对，但如果你要去算，一个不认识的人，探人家隐私就是不太适合的。对，你其实也没有这个权利知道，所以出来的牌可能就是乱七八糟。哦，所以我不能探说，比如说我跟张孝全的恋情会如何？跟你有关是可以的，但是就会出现一个我们可能都知道的结局。就是有情人终成眷属。是的，是的，我有这样觉得，有点爽，有点爽。那它跟其他的命理有什么差别啊？哦，紫微八字，还有现在就是比较流行的西洋占星，它算是论命类，就是它可以看很长的时间轴，从你出生到你年老，就大概哪一年的运比较好，然后适合做什么样的事情。但是塔罗牌就是卜卦类，它针对某一件事情去说，就你今天有一个工作或是有一段感情想要问，它针对一个事情就是随机的抽出这个牌，对，就有点像是易经的米卦，或是那个鸟卦，一只鸟去抽一张纸或什么之类的，都是一个让我们去知道一些事情的媒介，所以你喜欢用什么都可以。庙宇卦龟也是一个我觉得还不错的东西，其实逻辑是差不多的，对。可是我觉得宝龟可以得到的资讯很少哎、欸。对，所以你问对问题很重要。如果你发现说你怎么问他都不给你那个龟，代表你要调整你自己的问题。因为一直问说，对方是不是有问题啊？其实是自己有问题。对，你可能发现是不是我该调整，出来就一个圣龟这样。对。状况比较适合算到，例如说像是，你有两份工作在做抉择，越明确越好，最好就是某一间公司的某个职位，对，然后你可能做个选择，或是目前的工作适不适合待。我打个比方，好像大家也说职场上会有一些困惑之类的，不知道自己该做什么，可能例如说广告业啊，或是像是珠宝业好了，那可能就是想出来问一下塔罗牌，但是因为广告业跟珠宝业它是很大的框架，有很多间广告公司跟珠宝公司，你去哪一间公司的下属不太一样，所以他可能可以帮你看出来说你跟这个产业的适合度，但是你最好是问很明确的哪一间公司哪一个是这样。对，这是我个人的想法，可能每个塔罗师的想法都不太一样。那我们还有一个问题，好啊，就是塔罗师可以自己算自己吗？我个人觉得是可以算自己的，但是我的前辈或是我的老师啊，或是各种流派，有些人觉得是不行。那我跟大家说为什么？大家有算过命的话，就算你没算命，你不信算命，但你心里面一定有一个很渴望得到的答案，就是这个人到底喜不喜欢我啊？或是我这辈子会不会顺或什么的？那我帮人家算的时候，我就可以很客观的去判断，因为我自己牵着在里面，这跟我没有那么直接的关系。可是如果今天是我算我自己的时候，我自己有一个答案了、因为人的意识会让自己只看到自己想看到的，对。因为其实我们潜意识都知道说，其实这个人。这个男的或这个女的就是渣男渣女，但是你会一直催眠自己说他其实很好，所以对，所以塔罗师有时候不一定适合算自己的原因就是这样，就是自己会有主观意识在，可能会导致解牌上的那个怎么说错误或是误差之类的，但是我觉得这是可以自己去学习的，
就是用让自己在一个中立的角色去看。嗯，因为塔罗牌其实接起来空间蛮大，然后也蛮复杂的，就是有可能会解错。如果自己算自己的时候，因为就是往自己想要的方向去解，或是有我自己有时候啊，就是可能甚至出现很棒的牌，我都会想说，哎、欸，我这么好吗？自己怀疑自己，自己怀疑，然后出现很烂，就觉得哦，我这么烂吗？对，就是还蛮有趣的，我自己觉得蛮有趣的。哦，讲了这么多，不如我们就直接算了吧。哦，好啊，好啊，你应该想算吧？我想知道，就是我在男生心目中是怎么样的一个女生。哦，这没问题，那我们就来算。好，那我就先把牌拿出来。好，好，帅，哇，帅的，帅的，有练过。那你们等一下就帮我选一张牌，就你在心里想好，先不要讲，因为有可能你们选到的是一样的。对，那我今天问就是在感情中或者在异性眼中你是怎么样的女生？对，因为像这个也顺便跟大家说一下，就你是怎么样的女生，跟你在感情中是怎么样的女生，这两个问题就不太一样。哦，人就是哦。对，因为人就很多面向，你在工作都是女强人，或是你跟朋友都是一个开心果，那你可能跟你的男朋友之类的，可能就是小女人之类的。对的。哦，好好，那我们先在心里默念几个问题的。好，决定好了。好，我们数到三，一起指我们要的牌。好，这样就是不会有那个。好。好，就一二三。哦，不一样。都不一样。我们就来看喽，从香婷开始。香婷是宝剑皇后，你其实在感情中还蛮理性的哦，然后其实是有一点，某部分是有点冰山女人的感觉，就是你内心是很感性的，但是你不一定会表达出来。对，就是可能要人家去关心你，可能像猫吧，我觉得，对，像准哎，对，像猫那种感觉，但其实你内心是也是有那个高低起伏的波澜壮阔，但表面上看起来冰冰的。对，就是我觉得对于某些男生来说，都是就是冰，就女神的感觉，对啊，因为猜不到他在想什么，好好吸引，好神秘哦。对，其实因为害羞，对，我们害羞。宝剑皇后就是表面上冷冰冰的，其实内心不会。对，相较之下 ，C C 就是一个。柔情似水的小女人啊！这是大家看我的样子吗？在感情中我是这个样子。哦，对，她就是林黛玉，大家知道这会很老土，不过因为这还有什么京剧耶？可是我忘记。但就是这个角色应该大家是有画面的吧？对啊，这个角色就很像，对，很像林黛玉，就是多愁善感，想很多，身体不好。啊，他身体不好，但是体弱多病。体弱多病，这个可能是，可能不是，就在有可能是你体弱多病吗？我觉得有。对，然后就是很温柔，然后很懂得付出自己的爱，可是也很需要别人去爱。嗯，对，然后小剧场比较多，反正就是有点不安，然后想象力丰富的一个女生。但是这个也是在男生心中也是女神等级的，就这你们两个刚好说就是，是皇后的爱。对对对，两个都是女神嘛，但不同的方向。你这种就是男生，就是觉得哦很棒的女生很好，很温柔，很有气质那种。嗯，那其他两张都是不好的牌？也没，也不是，只是像另外一张是钱币皇后。爱钱的，爱钱的。对对对对对对。哦，其实这也可以直接对应到就各个星座，因为刚好说到塔罗牌跟星座有点关联。对对对。像西西选到的是水象星座的，然后我觉得特别像巨蟹座。因为我记得西西的月亮是巨蟹，对，因为女生其实月亮蛮重要，而且巨蟹，对，巨蟹在月关联在，对，巨蟹在回到月亮的时候，就是因为月亮是巨蟹的守护星，就等于让自己加速能量会更强这样子。然后相型选到的话是比较偏风向星座的，但是它也有点动脑筋，所以我个人觉得也有点像处女座之类的，对，天秤座、双子座、水瓶座跟处女座。这五个人的解释，然后再来就是火象星座啦，就是权杖皇后哦，比较脚比较开嘛，就是比较怎么啦？比较炸吗？就是比较大比较大啦，火象皇后就很直接表达，可能是男生都要听我的，有点有点，对，是是是是，对。这个妈妈好可爱。哎，香晴的注意力，你喜欢猫？对，金月香猫，我养猫。这个黑猫在这里代表直觉力，就是代表这个女生其实虽然说看起来大喇喇，其实她直觉还蛮强的。火象星座的直觉还蛮强的，其实。那刚刚因为有算了我们在情感中是什么样的女生，我现在想要算就是我们的情感中到底适合什么样的男生。哦，这没问题，交给我。太好了，好，所以我们先知道理想一下。好，那我们数一二三，一起指我们心中的那张牌。好，一二三，哦，一样的，你们这样会不会有什么友情的问题啊？你都抢那个吗？好，那我们就来看，你需要解释一下。真的假的？
哇，这什么？这是这张牌是卡圣杯骑士，圣杯骑士哎，直接讲的话就是有点像水象星座个性的男生，但不绝对啊，就是有时候可能你不是那个星座，但是你有这样的特质哦。但是我确实是以我经验来说，也是比较受欢迎的男生类型吧，就是有才华、有想象力，然后懂得说话，懂得跟女生去互动，讲得出女生喜欢的东西，对，水象星座的，对，就是然后懂得去关心你吧，对，然后他有时候也是充满梦想的一个人，可是他说出来的梦想他不一定能够做到，这就是比较有趣的。啊，可是那这会不会很花心？因为他既然这么厉害的话，哇，其实很聪明的，其实是，我觉得你对塔罗牌是蛮有敏感的，确实这张牌是比较，应该说他比较博爱吧。这样说，对，就是伟男那种，中央空调，有一点那样对，但是桃牌没有一张比他更中央空调，跟他的加强版更升级。啊，那看着我们有点完蛋。就是你们要，你们可能要懂得去控制他，把他那个风往自己这边吹。那我们来看一下其他张牌。好，其他张牌，像哦，这一张牌是宝剑骑士，宝剑骑士，可以看一下这个牌面。很帅呢。对，这张牌也是我，就是我觉得最受欢迎的两个男生类型。我个人觉得吧，就是这种就是学校的风云人物啊，或是职场上有风云人物之类的，很有才华，很有才艺，然后也很聪明，然后懂得讲话的。他那种风格就跟圣杯其实又不太一样。对，就是圣杯其实是可以温暖到你的心的，讲出让你舒服跟被呵护的话。对对对，他可能就不会在意女生的感受，对不对？哦，哎，你很聪明。真的是，他相较于圣杯，其实他真的比较不在意这个感受，他就我行我素。哦。对，但他确实也是一个讲话可能比较直接，有时候可能会伤害到女生的类型。就像西西说的，他没有那么在意别人怎么看。对。但他是聪明的，吸引你。所以如果选到这张牌的话，就是要怎么样？要多跟他沟通吗？对，他就是比较抢手一点。对。那这个还会关心你之类的。对。对。但他也一样很抢手啊。但是哦，硬要说的话，这张可能会更强。圣宝剑骑士，那我懂你的。个人的想法，这没有一定。对。然后剩下一张是哇，钱币骑士。他，我个人就觉得他在恋爱市场上分初期是比较没有那么有优势的，就是什么打电动的什么后期奖那种感觉。太宅了，好宅啊！他骑的是一匹黑马嘛，对不对？对。因为其实黑马大家讲就会觉得说他是突然串起来的，但其实黑马串起来是有原因的，他就是一个一步一脚印的。对，然后默默的努力啊，就是思考怎么去赚钱啊。但这种男生可能在学生时期就比较无聊。比如说，他发现大家知道说他会赚钱，会投资理财之后，就是才开始被大家注意。对，他是会让女生比较安全感的男生，因为财务上或是实际上的东西，他对对对对对，所以我才说是后期讲。这个其实也不错哎。但是女生通常比较不会喜欢他。年轻的女生可能不喜欢。好，那是最后一张，最后一张就是。权杖骑士，然后权杖骑士的话就不像，他就很冲，可能就是运动员那种个性啊，或是不屈不挠啊，很有活力，会一直狂追你，然后有时候可能会觉得烦，那如果你喜欢他就不觉得烦，大概是这种感觉，对，很有动力，很有活力，然后没有绝对，但是他可能不会想那么多，讲话比较直接，对，很有冲劲的，然后行动力很惊人，他想到就会去做，因为人有很多面向，那我现在抽就是你们在感情上比较适合。然后像刚好西西是圣杯皇后，对，我这也是水象，其实水象，然后跟圣杯其实就是刚好水水，就是你们就是互相可以关爱，然后互相滋润这样子。然后相情的话是风象，对，风象跟水象，应该说你先做过那个冰块需要被水去融化，温水或热水那种感觉，对，就代表其实你内心是有一个像柔情似水的女生，对，那种感觉。那你们两个还有什么想问的吗？那有没有遇过那种？就是什么另一半，他们就是互相在算命。哦，有过这样的经验。那他们算出来结果是差不多的吗？有点重叠，可是还不一定是完全一样，因为两个人的视角不太一样，对啊，期望也不同。可是就我大概理解，为什么还会那样出算算完之后，然后可能例如说男朋友会一直过来偷看，就会请他离开，因为有点尴尬。然后或是说事后他会一直想说，但是就是不能说。那像刚刚湘琴讲的那个呢？像就是有一个女生喜欢一个男生，然后就说哦，我可以算那个情敌怎么样？对，你可以用，因为我刚刚有说过嘛，桃花比较适合算跟自己有关的。对啊。那例如我喜欢湘琴，然后湘琴可能有一个疑似情敌或潜在情敌，那可能可以就利用这条线去扯到他，但是也要看桃花愿不愿意就是出这样的牌，但不能去说。
去探他的那个情侣的私事或什么。哦，对了，然后我有些事情还想要跟你分享一些观念嘛，就是像桃牌有些禁忌，例如说你不要去算负面的事情，例如说我、哦、这钱要怎么摊，给我点建议，怎么样才可以摊、哦、摊到这个钱，或是算什么下棋乐透号码、哦、这个不行，这个不行，算不出来，我这算出来我可能也会想试试，然后是去算我要该怎么劈腿是最佳策略，我什么这也不要算、嗯、哇，这个很大，对，就是比较禁忌的部分，然后刚刚有提到嘛，就是不要算跟自己无关的事情，去看别人这是不好的。哦，然后初衷很重要，就是心诚者。哇，杰森学到好多东西哦，真的非常谢谢塔罗侦探 Perry。其实还有很多东西可以跟大家分享，像是星座啊、跟塔罗的关联，其实搭配起来算会更准。对，之后有机会再跟大家分享。好，那我们今天影片就到这边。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的话，记得帮我分享、订阅、加开启小铃铛。那我们就到这边啦，大家再见，拜拜。拜拜。